北京近日因陆地罕见极端大风的新闻引发广泛关注。北京市气象台发布了近10年来首次大风橙色预警。据报道，部分地区最大风力可达13级，堪比台风强度。专家提醒，100斤以下的人不要出门。那为什么这次大风如此反常？13级的破坏力有多大？能把100斤的人吹跑吗？今天我们来简单聊聊相关话题。这场大风的根源是强冷空气的迅速南下。北京地形开阔，西北无高山阻挡，冷空气自西伯利亚或蒙古高原南下时，与华北暖湿气流交汇，形成强烈气压差，引发强风。此次风力之所以特别强，还受到蒙古气旋与高空潮的共同影响。冷空气加速下沉，导致风速剧增，尤其在延庆、昌平等西北山区，因地势抬升，阵风甚至达到了11至13级。而平原地区如海淀、朝阳也出现9至11级的强阵风，十分罕见。此次气象部门发布橙色预警，显示事态严重。根据中国气象灾害预警体系，分为蓝色、黄色、橙色和红色4个等级。橙色预警表示，平均风力要达到8级以上，或阵风达9级以上，且范围广，持续时间长。这是北京自2015年以来首次发布此等级的预警，说明风力之强属10年一遇。13级风到底有多强呢？根据普氏风级，13级风速可达每秒32.7至36.9米，相当于时速118到134公里，达到了普通台风的级别。如此强风能掀翻屋顶，连根拔起大树，在城市中可能造成广告牌倒塌、玻璃幕墙脱落，严重威胁公共安全。山区更是风险集中地，强风可能吹断电线，掀翻临时建筑，同时卷起大量沙尘，降低能见度，增加交通事故风险，因此被形容为陆地罕见极端大风。好在只有局部山区才会出现，破坏力有限。9级风的力道大约相当于每平方米200到300牛顿的压力，对100斤的人来说，推力大约2到30公斤，足以倾斜或摔倒，但不会被吹跑。这并不是说100斤以上出门就是绝对安全的。专家提醒，更多是为了突出弱势群体的风险更大，因为100斤以下很多都是妇女儿童。此外，春季原本就是冷暖交替、风沙频发的季节，北京处在风沙通道上，邻近的内蒙、甘肃等地常出现强风沙尘，一旦遇上极端天气系统，风力和沙尘将双重增强。近年来，沙尘天气有所减少，但此次事件再次提醒我们，自然环境依然脆弱，极端天气仍可能随时出现。面对强风，公众应提高警惕，关注气象预警，尽量避免外出，远离易倒物体，固定好阳台设施，务必做好防护，保护自身安全。好了，本期话题就分享到此，下期见。